我很爱出游，每一任男友都因此离开了我。分手吧，你怎么比宋燕还油啊？但他和别人不一样。加油了。哎，等一下。哎，有油了。你知道这世界上有第四种油吗？柴油、汽油、菜籽油，还有我脸上的油。不 ，I love you。啊，跟他在一起后，我的人生变得有意义了起来。宝宝，家里没油了，来，我来。帮我弄个发型吧。真棒，宝宝。宝宝，你看，踩着你的油，我会画太空步了。哇，宝宝真厉害！我以为我们的生活会继续幸福下去，可他却毫无征兆的从我的生活里消失了，禁止在此太空滑步。上个月有个小伙子在这太空滑步啊，人都撞废了。啊，路飞，这么大的事情，你干嘛瞒着我呀？我本想学会太空步。带你环游世界，可现在看来没这个机会了。谁说的？我可以带你环游世界呀、啊！哎，我都说了，禁止在这太空滑步。